来开始编制以珠宝编织的螺旋边的编制的一个手链哈。那首先取珠宝编织线，200公分，然后加一颗12厘的日本小珠哈，我们要把它作为挡珠使用。那由下往上回穿这一颗12厘，针在我的右手边。那我由下往上。针在上面的方向，由下往上回穿这一颗12厘挡珠。那这个挡珠的左手边尾端的这边，我们留40公分。好，接下来要开始编制的。那这个螺旋编织它有中间珠跟外侧珠。那我们第一个步骤的中间珠我们是3颗80的。外侧珠的话是一颗12厘加上一颗角珠再12厘，这样子。好，那一样把这个珠子推到挡珠的位置，最下面一颗是挡珠，所以不要回穿它。那我们只要把中间珠的地方握在手上，由下往上回穿3颗中间珠，三颗，一样拉紧。那这个拉紧的时候，这有一点点距离没有关系哈，你要把它贴起的也可以哈。那就是不要差得很远，不要这样离得很远哈。那因为有时候不顺手的关系，所以有一点点距离没关系，因为最后挡珠是要拿掉。那基本上我们这样子做这个动作之后，我们的外侧珠会是在右手边。那中间珠在左手边。那我们现在要做一个动作，螺旋边基本的技法就是把每一次的外侧珠都往同一个方向翻，它才会有个螺旋的效果。那我们基本上如果是右撇子的话，我们会习惯把这个珠子往左侧左上翻过去，这样就会变成是外侧珠在左手边，那中间珠在右手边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要加的是一个比较大的外侧珠，是那个6米的天然石。那因为它珠子比较大，所以我在这里设计的部分，我在中间珠的部分是加两颗80的珠子。这是中间珠是加两颗新的80的珠子，再加上一组外侧珠。那外侧珠的部分我都是以前后是一颗12厘，中间这颗珠子在做变化。那刚才我们加的是4米的角珠，那这次加的是6米的天然石。好，一样把这个珠子推到我们的这个位置上，就是在我们现在在编制的这个位置上，把中间珠推下来，让它跟我们的已经编好的第一段就是密合。那我们这一次的中间珠我们要来4颗，所以会有2颗是旧的原来的，然后再2颗新的，就是这一次加的，这样子。好，那一样把它拉紧来，拉紧了之后一样做这个动作，把我们的外侧珠往左侧翻，同时用你的左手的拇指把它压住，这样子它才不会跑掉。好，压住它的同时，把这一条线画在你的左手的食指，用你的指中间的这个第三个指头把它固定住，这样子把这个固定。那这样子的线已经被你固定到，那基本上你的针你放掉，它的这边后面是松的没有关系，这里是紧的。好，那我们的这一个作品的外侧珠的变化，就是一次是4米角珠，一次是那个6米的天然石。那我们刚才加的是那个6米的天然石，所以接下来这一次我们要加的是4米的角珠。那这个4米的角珠因为它比较小，所以我这里中间珠我只加一颗。好，那一样推到底，
握住中间珠，外侧珠你可以不用管它，把线扣住，这样就不会跑掉嘛。好，那我们因为是四米角珠，所以我只加了，我这里只要前进两颗旧的中间珠，一颗新的。中间珠旧的部分每次都是回穿两颗，但是这一次新的中间珠只加了一颗，所以基本上是三颗。一样往左上翻，好，这个前面的你就不要管它，好，前面的部分都不要，你只要管最后这两个，把最后这两个的顺序就是最后一个在最上面，这样子的方式，然后把它压住，这里用左手的拇指把这个线是拉紧的时候，我们就利用我们的左手的拇指把这一颗外侧珠压住，线绕到指背，然后用我们第三另外一个指腹把它固定住线。好，接下来就继续编。现在是不是要加那个大的天然石？所以中间珠就要加两颗，中间珠加两颗，然后外侧珠都是固定的哈。好，推到底，压珠，固定线，前进两颗旧的，两颗新的，好，拉紧，翻珠，拉线，固定，加珠，我们反复就是以一次加外侧珠四米角珠，一次六米的天然石的这样的方式做哈。那我们总共加16颗天然石，1 2 3 4 5 6 7 8 9 10 11 12 13 14 15 16。好，那做完第16颗天然石之后，因为我们一开始的时候是在四米的角珠，那我们为了要让这个作品看起来比较对称，所以我们要再做一次加这个四米角珠的部分，所以我要再做一次加一颗80的中间珠，然后再一组四米角珠的外侧珠。好，那一样就是把它做加珠，然后把这个中间珠压住，然后由下往上回穿三颗中间珠。好，那这样子作品看起来就会比较对称一点点哈，就是前后开始跟最后都是这个四米的角珠。那就多编了这一段的四米的角珠之后呢，我们要来接扣句。那扣句的时候，接扣句的时候，我们要先估算一下，这个大概我们已经完成的部分有多长，你要用尺稍微量一下。大概12公分左右，好，12公分左右。那如果你的手围是17的话，那你可以让它有一点缓冲，所以再加个1公分，18公分。那最后我们已经完这个18公分，我们扣掉我们已经完成的部分，大概12公分嘛，哈。那这个扣具的部分，因为我们是用尺扣，所以基本上它大概是1公分的宽度。好，所以呢我们18公分，因为手围17嘛，好，再加1公分，所以是18公分，减掉这个扣距，所以你还是要编17公分。那已经完成的部分有那个12公分，所以剩下你还要编5公分。好，所以5公分你要把它分成两侧，因为我们两次要接扣具。好，这个我们就因为已经编到这里，我们就先编这一侧嘛。那这起编的这个还要也是要接扣具嘛，哈，才会变成一个手链。所以呢，这个扣具的部分我们要加之前，就是我们给它直线编直线的
这个部分就以天然石跟十二连日本小珠去做编制，因为最后一颗是四米的角珠，所以我们就直接加天然石啊，这样子。那这个部分大概就有2公分，好，所以我们就加了天然石，然后十二零天然石，十二零天然石，总共加了3颗的天然石。那当然，如果你的手围比较小，你就要哎，因为我给各位的珠子可能就可以做3颗，那你不需要那么长，你就可以拿一颗掉，然后这个十二零就不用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就一样的做法。那当然，这是一个缓冲嘛，好，这一颗是一个缓冲点。那还有第二个缓冲点，就是你要接扣具的前面的这个部分。接扣具的这个部分的话，我们可以就是，如果你觉得我给你的这个珠子数量可能还不够，你要再更长的话，好，因为这个部分我们，基本上这里我们刚才讲了嘛，好，算过了，这个到扣具的部分我们要接2.5公分，那这个就天然石就已经2公分了，所以基本上它只剩下0.5公分而已哈，所以基本上我只要加一点点的珠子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大概就是加3颗左右的珠子。好，那3颗有点少，所以我加差不多这样子，好，4颗左右。好，那这个可以增减哈。那这个加了4颗珠子之后，十二零的珠子之后，我穿过扣具，这是齿扣哈。啊，因为齿扣比较容易松脱，所以我们再加一个细细的金属链，那要确定它是有密合的状态，因为我是用剪开的，有可能它是没有密合，所以你针要这样子动一下，确定它不会掉啊。那在这里回穿的时候呢，我加一颗十二零日本小珠，一颗反方向回穿，这个扣具算下来2颗，那反方向回去，这个方向，好，方向回去，扣具在这边，然后反方向回去，那这里剩几颗你就加几颗。那这里就是一个第二个调整长度的地方，第一个是这个天然石，第二个地方是这个部分，好，如果你的手围比较小，你可能就就是天然石减少，然后这边的话就是这样子的方式做。那如果你的手围比较大，那你就可以这里加多加几颗。那因为这里剩下2颗，所以我这一次也是加2颗，然后回穿到主体，回穿这个直线的部分。然后因为我们是从中间珠出来，所以我就回到中间珠的地方。那最后一组中间珠是3颗，我一样回穿3颗。那这里只有一条线，所以还是比较单薄的，我需要再做回穿。所以我在回穿的时候是由外侧，因为我是从中间珠进来嘛，哈，那我要往回转嘛，所以我一定要走这个外侧珠再出去，到这里是不是外侧珠已经穿完了？直接前进来，这里是在中间珠，这个这第一条线在中间珠，那没关系，我们这一次从外侧珠直接前进这个直线的部分的珠子，那一样就是把它回穿扣具，刚才加的珠子全部再回穿一次。那这个部分你可以多回穿2次哈，刚才已经回穿一次了，你可以再一次哈，所以就让这个部分会有3条线在这个里面哈，所以你可以再回穿。那回穿的时候注意到这个线哦哈，像我这样子，这个线有卡到珠子就不行，要稍微注意一下哈。
像我们已经回穿了三次了哈，那接下来要收线的时候呢，我们的收线的方式哈，就是会是因为我们是回到这个中间珠的部分嘛哈，所以我们一样前进这个中间珠，但是最后这一组外侧珠我们已经回穿过了，所以我们直接前进到下一组的那个外侧珠的起始点。你如果没有办法分辨哪一颗是起始点，你注意看这个外侧珠的这个旁边这颗就是它的起始点。好，那回穿这一组外侧中间珠之后呢，是我们再回穿这个外侧珠，那注意这个线都不要卡到珠子哦。好，那是不是又回到中间珠了哈？那这一组的中间珠它有四颗嘛哈，所以我们一样要回穿这四颗。那如果你这个时候再回穿外侧珠就会是同一组，那我们不要，我们要再前进，那我们下一组是三颗，那是我们编制的时候是不是就加一颗中间珠，所以我们现在只要多前进一颗中间珠，然后就可以来回穿这一组角珠的外侧珠。那你也可以就是一次前进好几颗中间珠，然后再去回穿外侧珠，不一定要按照这个顺序来做回穿，但是你要回穿外侧珠至少要有五组，这样子线才会固定住，才不会一拉它就松掉。那因为这个是外侧珠是角珠嘛，那接下来是天然石，如果你按照顺序的话就会是多前进两颗，等于是回穿三颗之后再多前进两颗就会五颗，好，这里就会有五颗珠子哈，在这个地方这里是回穿的部分，一二三，那多前进两颗就是这一组。好，那以这样的方式来做收线。好，那另外 一部分另外的这一侧开始的这一端有一颗挡珠，记得这颗挡珠要拿掉，这个不要。好，那一样以这边的方式，以刚才编制尾端收尾的这一侧的方式一样来做。那做的时候只有在这个地方回穿的前进扣具跟金属链是这一组，然后一样就是在这一边这样子把它穿起来，前进这样子好，这样我们在穿戴的时候它就可以这样子好打开来。好，那这个金属链因为有把两边都扣住，它就不会，就算金属这个磁扣开了，它作品它也不会掉，直接就掉了哈。因为曾经有学员掉了就很心疼哈，我相信如果是你的话你也会很心疼哈，所以我们就就是用这样的方式来做哈。